你有没有想过，用了好几年的洗衣机，其实一直用错了？上海一位男士的经历简直让我大跌眼镜。他用了3年的滚筒洗衣机，居然是看了说明书才知道洗床单要叠起来，这床单还得侧着放，头尾冲里，说是这样洗才不会卷成一团，洗得更干净。我当时就懵了，洗个床单还有这么多讲究？这事儿一出来，网友们都炸锅了。你的洗衣机太矫情了，我家洗衣机没这样说，这么多年白洗了，我还特意抖开洗的，洗了20年从来不知道。看来这位男士的遭遇还真不是个例，很多人包括我自己在内，都是一股脑把床单塞进去，哪管它叠不叠、卷不卷的。还有网友说，不仅要叠，还要6折。这洗个床单，感觉比叠豆腐块还复杂。其实这位男士的情况也反映出一个普遍现象，我们很多人买电器的时候，往往忽略了说明书的重要性，觉得不就是个洗衣机吗？还能有多复杂？插上电，按下开关，不就完事儿了？殊不知，这小小的说明书里藏着不少提升生活品质的小窍门。这位男士用了3年的洗衣机，才发现正确用法，也算是失之东隅，收之桑榆吧。我们平时生活节奏这么快，谁有时间仔细研究说明书啊？而且很多说明书写的又复杂又难懂，像天书一样。但是这件事也给我们提了个醒，有时候慢下来，认真读读说明书，真的能发现新大陆，说不定还能提高生活效率，改善生活品质呢。这我们总是习惯性的按照自己的经验做事，却忽略了探索更有效、更科学的方法。就像洗床单这件事，很多人可能觉得只要洗干净就行了，至于怎么洗并不重要。但实际上，不同的洗涤方式对衣物的清洁程度、寿命，甚至对洗衣机的使用寿命都会产生影响。除了叠放床单之外，其实还有很多洗衣小技巧可以帮助我们更好的清洁衣物，延长衣物寿命。比如，不同材质的衣物需要使用不同的洗涤剂和水温，深色衣物和浅色衣物要分开洗涤，避免染色。洗衣机也要定期清洗，防止细菌滋生等等。了解这些小知识，不仅能让我们把衣服洗得更干净，还能减少衣物损耗，省钱又省心。其实生活中很多事情都和洗床单一样，看似简单，却蕴含着不少学问。我们不妨放慢脚步，多观察，多学习，说不定会有意想不到的收获。这位男士的经历也提醒我们，不要轻视任何看似微不足道的小事，认真对待每一个细节，才能把生活过得更精致、更美好。这次的洗衣机事件虽然有点让人哭笑不得，但也让我们学到了不少东西。下次洗床单的时候，我也要试试叠起来洗，看看效果如何。